礼拜六不是都在睡觉啊，对吧？啊，中午就回了。啊，如果你礼拜天的，礼拜天就是早上8点到隔天礼拜一的下午，你可以下班的时间才可以走，还是一样30几个小时。所以我1个月大概平均放4到5天假，这样要干4年。所以你说为什么会4大，为什么会5大结构？为什么没有要走内外复合体？懂吗？在这样的环境下，给你这样的薪水，然后再要求你有这么高的医疗品质，然后你又一脚踏在监狱里面，在台湾，医护人员是受刑法管的，就是我们会坐牢，懂吗？台湾是少数会被刑法管的，医师是会被刑法管的，所以人家都说你当医生的时候是一脚踏在监狱里，因为很难的犯错。你想啊，你在这么样缺乏睡眠的情况下，高压力的情况下，我只能说真的很会犯错。对啊，就看运气，我只能这么说。助吸一个气助吸，没有办法躲不掉。人在江湖中哪有不挨刀啊？所以如果你还有同学要念医，干嘛洗北七哦？等健保倒了再说。所以我现在我看结构他们过得很开心啊，顶多就被上司电个几下，还好吧，对不对？那像我们要忍受很多负面情绪，虽然我赚钱是赚得比较快啊，可是通常我也没什么时间花啊。对啊，我们值班运气好都可以小睡一下，大概睡了2、3个小时，但运气差通常都苦闷苦卖乒乓啊。算是让你们了解一下我们的生态，蛮特别的，一个人能体会了。6万是每一科都这样？不一定，内外科会高一点点，他会有一些补钱给你，要补个几千块或者1、2万这样。但是有些科比会更低一点点。通常我们要出来诊所，如果你诊所生意很好，你才会过得比较轻松，钱又稍微多一点，大概20-30。但是你在医院里面，你看到的住院医师大家都没有很高，除非私立会高一点点。全台湾薪水最低的医院就是成大跟台大。你看到什么叉叉外科主任也才10几万而已，没有很多，没有外面那个诊所，比如皮肤诊所，他如果开得很好，门诊量很多哦，下脚，那都20-30以上起跳的。对啊，可是那个毕竟是少数人啊。也不是很多人都赚成那样，所以为什么皮肤科这么强？好吧？要是你干不干？干啊！拜托，在我多花2年我也干。为什么皮肤科那么多人要去念？所以现在皮肤科为什么没有第1名？你不用想，就是这样。现在除了第1名之外，你最好还是什么立法委员的儿子啊，或是谁谁谁的儿子、谁谁的女儿、谁谁的媳妇什么之类的才有上课。不然你梦想。所以我可以体谅。为什么人家不想走内外妇合？我没有崇高的理想，我只想要过安稳的生活，为什么不行？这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？谁说当医生就一定要缅怀世人？当世人都不怜悯你的时候，为什么你还要求你缅怀世人呢？我只能这么说。所以我现在看到内科医师都很尊敬，看到内科、外科、妇科、儿科，我都超尊敬。我们有一个妇产科的老师，他1个礼拜有3到4天的晚上哦，都要来医院生产，有60%到70%的新生儿是在晚上出生的，知道吗？因为内分泌的关系，我们晚上的时候比较容易生小孩。内分泌关系就是激素的调控，我们晚上比较容易生，你都会发现产妇都是大概白天都会痛，开始阵痛，到晚上就会手要伸出来。就是半夜，所以他可能今天礼拜1晚上2点有他的一个就过来，然后生了啊回家，30点又一个他又来，又回家这样，然后他要去哪里玩，他就要先打电话跟医院讲说他去哪里叫你，如果孕妇来你一定要提早什么时间跟他讲，他才回得来，懂吗？那你说出国有可能吗？那可怜，
他要出国，他就要先把那段时间有可能会生产的人统统移掉，怎么可能？有的早产怎么办？懂吗？他这个生活过20几年，一个礼拜有30天都要来，很衰的时候忘记龙年天天来。对啊，在我心中，他就是神一般的人物啊，他就是这么伟大，因为他就是甘之如饴，他也很容易被告啊，有很多很烂的理由。我看过一个很扯的，小朋友10岁了，10岁，学业成绩表现不好，告诉什么意思？说他当初生产有问题，然后他儿子智力缺损，他也不想看他成绩多烂。目前来看，爸妈成绩是好到哪里去？凭什么怪医生？懂吗？他就跟你闹嘛，你不想跟我打就和解，赔我钱。他知道医生没有控理他，对吧？就会这种鸟人，你怎么不灰心呢？啊，好像讲太多黑暗面。对，我只能说。这个行业没有你想象中的好玩呐、不过真的是个很有成就感的行业。我最小压过5个月大。3年前有个新闻，不知道有没有印象？台南有个保姆说，小朋友因为哭闹，他把它放在那个置物柜里面，2个小时之后，没有听到哭声，就把门打开，小朋友就有呼吸心跳，然后就赶快把他抱过来，5个月大。要这样压，对，拇指交叠，这样压 ，CPR， 你不这样压，我会死掉，你把它压迫，这样压，妈妈当场昏倒，啪就倒在那个交配门口这样。啊，为什么会叫实习医师？那时候我是实习医师，因为这种东西就出人力，不用动脑的，都一直交给我们这种病，有没有？小朋友回来，当下回来，但是下午就走了。我们早上压完回来，后来撑了几个小时。那时候他脑部已经缺氧，确定可能醒不过来了，才5个多月，就完全没有呼声了。但是心跳、脉搏都还在，但是后来就不行。我妈妈也是肝肠寸断。可能我们这个行业真的可以比较体会很多所谓生老病死、人情冷暖。所以，反正我们对一些情感方面的东西更珍惜，因为很多东西就是，一旦错过就很难再拥有。所以我很多同学反倒是，你知道，这就是台湾教育上我们很多人是因为自考，所以很多人是不会讲话，没有足够的表达能力，他们又对人没有兴趣。他们很会念书，但他们对人这东西没有兴趣，所以他们在进医院之后会遇到很多挫折，是他们跟病人沟通出问题，他们跟护士沟通出问题。我也是到了进医院才发现，我以前他们觉得没有用的东西非常有用，因为你跟很多人相处，才知道跟不同类别的人你该怎么应对进退，该怎么了解别人的性格，该怎么跟人家相处。我觉得，我会习惯把我的工作环境弄得很欢乐，对我来说，那才是一个适合工作的地方。尤其是我们要面对这么多的苦痛，所以我都是没有什么适应上的问题。不过我不少同学都有，所以我们也是罹患忧郁症的高危险群，1/5，5分之一的医生会有忧郁症，我没有骗人。好，我讲到这黑暗的事情了，刚刚有没有吓到你？不知道大家还没有什么问题？我想问一下，就是当初你那个学生论坛为什么要找延长手？还有第二个问题是，就是医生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才会就放弃急救？好，这个问题很好。
延长寿这个不是我找的，我其实是枪手。怎么说呢？当初是杰克飞去应征学生的部，那他应征上了之后，他想要分享的东西都跟我讨论。那我跟他分享了我很多的想法，跟我的做法，跟我的一些故事。那他听完之后，他写了很多稿，我跟他讨论很多遍。那后来他想找另外一个，那他跟另外一个讨论之后，他们想要写长寿。但后来另外一个人不能来，那他就问我愿不愿意。那我就是去，等于是再去甄选一次嘛，就是他带我去，然后我把我的东西讲给他们听，他们后来同意，所以后来我才当场带。那时候是这样。不然我本来是幕后的角色，我只负责出 idea 啊，跟他分享、跟他讨论。对啊。至于放弃急救，这个东西叫做 do not rescue。好，第二大是第二大 do not 就是放弃这个东西。现在的法律规定是要你有9大绝症，最常见就是癌症，或是不能治愈的器官衰竭，比如说你的心脏衰竭到很严重的程度，我可以预期你如果不救，几乎是回不来。或者是我可以预期你的病没办法治愈，可能在几个月之内你都会走掉。应该说，我现在就算急救你，也只能再让你多撑几个月。那我们通常都会跟他谈这个东西，他要签署了，我们才能不救，不然什么人来你都只能救到底。通常我们要压胸，好，就是按压30分钟之后。这整整压满30分钟，他还是都没有回来，我们就可以放弃。这是法律赋予我们的权利，不然我要压到什么时候？天荒地老，懂我意思吧？因为通常你压完30分钟，他回来几率很低，甚至几乎是不太可能。或者是他回来之后就是颗白菜，白菜就植物人。对。现在大家的观念比较进步是，可能是因为。没有办法想象，我们 CPR 的时候是会数1下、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，对不对？其实我的心中都不是数这个，都是1根、2根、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没有过真的，越老的断越多根，对，一定会断，几乎，对，都是啪啪啪啪啪啪断。所以那个压完，就是这里全部都是淤血，几乎都是。那个复原要很久，但是那个断掉是不用开刀的，但是你一定得压，但是所以就知道它多痛，你懂我意思吗？那很痛，很不舒服。我感觉上我都觉得很不舍，有时候那个年纪很大的，都会觉得很不舍，就是为什么要让阿嬷受这种痛？但是他们就会求你救她干嘛的，他们就是不签，所以你就只能压，但是你心中会很不舍，就是干嘛要让阿嬷受这种苦？因为你知道，就算你压了，他回来你就多几天、几个礼拜、1、2个月而已，而且这1、2个月可能是没有办法醒过来，就躺在那边，你不能问他做什么，那你何苦？也因为这样子，所以才会有所谓 DNA 这种东西产生。希望我们可以尊重他，让他不要受这种苦。但是为了避免被滥用，所以他就要符合某些条件。就刚谈到，比如他有不能治愈的癌症。到癌症末期，没有办法再接受任何治疗，或是接受任何治疗都没有用，或者是他有一些什么心脏衰竭啊、呼吸系统的疾病啊、洗肾的病人啊等等之类才可以。真的吗？所以如果你有阿公阿嬷，真的不幸也有类似这样的问题，说不定你可以说服家人，不要让阿公阿嬷受他的痛，真的很痛。我没有被压过，真的蛮痛的，我觉得我自己都蛮不舍的，尤其是电梯真的很痛，因为会焦，那个皮肤会黑掉。我电过啊，可以，真的会黑掉。但是你知道，有时候为了满足人家的期待，因为死人不会告你，活着才会告你。通常最
所以舍不得还是年轻人啊。我遇过最年轻的酒驾是21岁，来之后没有呼吸心跳，骑摩托车撞路树，酒精浓度换算成吹的那个应该是1.2吧，你就知道多浓了，撞得稀巴烂。所以我真的很讨厌喝酒，真的不要不信邪，真的很多。所以如果你跟同学真的喝酒没关系，就多花点小钱，好不好？酒钱都花了，坐个计程车嘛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年轻男生都没有救，撞太烂了，那个我们想救都办不到，而且那种爸妈来都肝肠寸断。急诊就是社会法，还蛮有趣的。那天有遇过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年轻的大学生，他说他屁股痛，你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吗？牙线棒的那个盒子跟牙线整罐在里面。他说他洗完澡没有穿衣服。滑倒，他坐下去，屁！屁！最好是这样坐下去，关键是整块碎掉而已，怎么会到里面去？不要乱玩不该玩的游戏，没有这么有趣。对了，还是要宣导，就是反正你们都成年没关系。我觉得虽然艾滋病现在不是绝症，可是如果你敢玩，你就要付代价。你没有人说夜店一定是不好的地方，但如果你敢玩，你就要承受那代价，而且你就要那个本钱去承受。如果你是男同志，真的要好好保护自己，因为现在艾滋流行的都是男生的同志。我觉得同志没有错，你们有自己的权利没有关系，但真的要学会保护自己。尤其是男生的同志，真的很不会保护自己。你可以追求那个快感，但是一定要保护。真的，我没有骗你，我看到的。小于20岁，青年社都是男同志，才25岁以下，你就要吃一辈子，你就要常常跑医院，何苦？所以，如果你的性向真的跟这边不一样，没有关系，但你要好好保护自己，不要因为了迎合另外一半的需求，然后就这样做，这样不好。刚好啊，趁这个时间。女生，如果你还没有，我讲很直接啊，如果你还没有性行为，存一点钱去打子宫颈疫苗，真的有好无坏。有2种可以选，一个叫2价，一个叫4价。2价跟4价的差别在于防范的类型不一样。为什么要打子宫颈疫苗？子宫颈癌疫苗是为了防范一个病毒感染，这病毒感染叫做人类乳头状病，叫 HPV。那这个病毒有好几型，通常会引起子宫颈癌的是16型跟18型，这2型只要你受到感染，经过10年以上都很有机会。那现在的疫苗，只要你还没有性行为，还没有受到感染，预防的几率几乎是9成5。那何乐不为？追踪了10年以上都还有免疫，所以有钱出一点钱，不会几千块。因为子宫颈癌也蛮恐怖的，可以保你一辈子。为什么不打？那如果你要打4价也可以，4价还防菜花，价钱不知道差多少啦。有性行为也可以打，对啊，但听说效果会差一点，但还是可以打。对啊，顺便提醒啊，要趁你年轻的时候有钱赶快去打。
其实有些国家是打男生呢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男生是没有子宫颈癌没错，但男生是传播来源，因为男生不会发病，但男生会传染，懂吗？他在男生身上不会怎么样，只有菜花会怎么样，但是男生会传染给女生，他的这种都是多重性伴侣嘛，好 ，OK 吧？讲这应该不会让你很不舒服吧？我再给你们健康的、正确的卫教概念，好不好？真的，如果你真的很喜欢你女朋友，就帮她去年去打。我没有在推广这个，是因为它真的很有效，而且有太多的这个发生率真的很高，所以值得。小钱花小钱可以保护的是何乐不为？男生去打也 OK 啊。那没什么要讲的。对，我好久没有做卫教了。好，然后如果你想减肥，记得少吃比多动有效。少吃比多动有效。它就是一个出入的概念嘛，对不对？我多动就是增加消耗嘛，少吃就是减少吸收，对不对？但少吃比多动有效，就是你跑了3天的步，比不上1杯珍珠奶茶，懂吗？你跑了3天，每天都跑10公里，还是比不过那1杯珍珠奶茶。好，是代替啊，然后感冒可以不用看医生。所谓的感冒药都只在减缓你的症状，就是说你吃了感冒药，你本来这次感冒就是注定要10天才会好，那就是10天。吃了感冒药不会缩短这个时间，不会想到啊，我现在症状只有一点点，赶快吃药，会不会就后面就不会？没有，它该几天就是几天，懂吗？感冒药只能让你鼻水不要流那么多，好吗？咳嗽不要咳那么严重，但它还是会咳，不可能完全没有。有这种神药，拜托你告诉我哪一家开的，好不好？可是啊，我现在赶一点点，赶快吃就没事了，不可能，没有这种神药，好。感冒就是一个很正常的病毒感染，我们微生物有分病毒、细菌跟霉菌，懂吗？一般人是不会受到霉菌感染的，除非你免疫力要差到一种极致，大多数人会受到病毒感染。病毒感染有没有药？没有，除非是流感，流感有一种特殊的药可以，或者是艾滋病病毒有，或者是肝炎病毒有，但一般的感冒病毒有没有？没有，只能看你的免疫力，所以就是猛灌水，多休息，懂吗？真的不舒服，吃点药它就会好。不用吃到抗生素，跟抗生素没有屁用。除非你是细菌感染，但通常细菌感染都是因为你先有病毒感染，很严重，都没有在进步，一直发烧不退，你就可以考虑去看医生了。因为有可能变成细菌感染，这时候才需要吃抗生素，这样懂吗？不然吃太多只会养成你体内有抗药性的细菌。我感冒没有在吃药的，虽然我很少感冒。好。再讲一下而已。对，不然大部分人都不知道。那种有抽烟的、有嚼槟榔的，拜托吼，能够劝就是尽量劝。抽烟真的是不可为啊！应该没有吧？印象中社团比较少人。记得抽烟真的不要。抽烟真是件很有趣的事情。100多年以前，你知道全世界抽烟率多少吗？在先进国家，欧美一度达到95%。除了小朋友之外，几乎人人都抽烟，因为抽烟会让你精神良好，工作效率增强，而且又没有什么坏处，人手一根。一直到100多年以前，出现了一篇 paper， 这篇 paper 告诉你抽烟会得肺癌，从此。抽烟变成人人喊打，过街老鼠。各国开始立法禁止抽烟，但抽烟还有更多坏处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书面广告？抽烟最麻烦的，得肺癌就得肺癌嘛。肺癌有90%的人是不能开刀的，懂吗？不能开刀是指说90%的人得到的时候就是末期，倒数计时
2年，几乎啦，有一半的人会在2年之中走掉。总共得肺癌的人，有90%的人会在2年之内走掉，这就是肺癌的威力。因为肺癌发现的时候都是末期，都很难发现。你是怎么啊？或者烧香，烧香代表它已经转移到这里，压到了你的喉咙神经，所以烧香了，已经转出来了，来不及了。啊，胸口痛，因为已经吃到外面来，所以你胸口痛，微物。通常能够开刀都是意外去照一下 X 光，哎呦，现在怎样才可以开？狗屎运，对吧？凤灰飞就是烧香才发现的，来不及了，末期，几个月之后就走掉了，对吧？好，可是抽烟，我觉得癌症得就算了，就走掉了，好吧？得癌症可能跟你走在路上被车子撞死去一样。我觉得最麻烦的是，抽烟会带来一个严重的后遗症，叫做 COPD（Chronic Obstructive Pulmonary Disease）， 慢性阻塞性肺部疾病。好，它是因为你抽烟的关系，那个烟里面的东西是外来物质，它会刺激你的气管，你的气管久了就会增生，那就会变厚，所以气管壁就会狭窄，对不对？气管长时间会处于发炎的状态，有一部分的肺部细胞也会受损，所以当你老了，你的肺脏就会一部分的退化，但是你有一部分的肺脏因为抽烟的关系受到了损伤，对吧？所以一旦你感冒，有一部分的肺脏不能用，所以就变得比人家更容易喘，懂吗？都会一直用，一直咳。为什么抽烟就有混少，对吧？抽烟有混少，抽烟的人会常常咳嗽，因为他的气管比较敏感，所以他很容易比人很容易跟人家比起来很容易感冒，很容易喘起来，所以他就会反复来医院。因为每次来都喘得不行，来就要开始打药、吸药，住个5、6天，回家3天之后又来，又一模一样，然后一直到你最后完全喘不过来，不行，气切，就挖一个洞，躺在那边装呼吸器，但你又死不了。这是抽烟的人，如果你很狗屎没有得癌症，你最终都会落到这一块，完全躲不掉。95%的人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只要你抽10年，就有机会了。就这样。最年轻的应该是50几岁就变成那样了，就是专有呼吸器，因为他自己没办法呼吸了。我觉得抽烟恐怖在这里，它会变成是一个全家人的负担。你又死不了，但你又没有清醒。你抽烟几乎笃定会得这种病。这样有没有恐怖？拜托我不要。你是那种年轻在那边抽烟的，你不要怕死啊！好。大家对就是今天的团友讲座有没有什么问题还想再问优良的？有吗？那我们就掌声谢谢优良今天。就是蛮发个感谢状给优良，就是谢谢他们今天来分享这么多。